绝对支持林育体，他是我们的国家代表队，也是奥运资格认证，让他发挥他的实力，一切应该让实力来说话，不应该有任何政治的干预。国际赛大家应该关注选手在舞台上面的表现，像林洋佩拿到金牌后的发言，大家应该好好来听。他说很高兴大家能够凝聚在一起来关心他们的比赛，他也非常欣慰大家因为他们的比赛而凝聚在一起。国际上的赛事，尤其是奥运上面的赛事，也是我们凝聚国人的机会，大家应该共同来关注我们其他优秀的选手接下来这几天在奥运场上的比赛，我们一起来帮他们加油。我们还是来关注选手的表现，我们的国家是什么很清楚，就是中华民国，这是所有国人的共识。国旗歌在场上播放，大家都是很感动，这也就代表我们的国家，不管是国民也好，或者是国旗也好，我们就是中华民国。